人家跟我讲，他其他很会吃，但是会生啦，那都会吃啊。
我就在这边吃午餐，睡午觉，超赞的。OK，赞。再加加，我一做啥都再加加。现在呢，就是用做啥啦就做啥啦，不做啥啦都听，你打毛了解。你怎么按那里的这个这么的厉害？讲啊，刚刚的这个，我的大弟弟哦，也是。
那个尽量啊，那个脾气，你对气人。